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Miki 老师，今天要带着小朋友跟着 Miki 老师听音乐。上一次我们听的是比才叔叔的《斗牛士进行曲》，那斗牛比赛是西班牙的一个传统文化哦。上一次我们用毛巾来玩，今天我们要用两个杯子来玩哦。那请小朋友赶快去帮我准备两个塑胶杯，你们在准备的时候，我先把镜头朝向我的杯子哦。好，小朋友拿来了吗？准备好了吗？我们要开始咯。磨磨磨磨，骑马前后，学马叫哦。你也可以把它放在你的头上哦，噔噔，这样子，这样听懂了吗？好玩吗？喜欢的话，下次再跟着 Miki 老师一起听音乐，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